雄联盟。无语。敌军还有30秒到达战场，真的很无语。碾碎，哦，打得漂亮！感谢乌贝老马成猪鸭的飞机，谢谢，感谢。感谢老马什么时候吃显示器的办卡？我没有吃，我不吃显示器。全军出击，绝对不立 flag。激情在燃烧，大蛇。毒，他想毒，哇，这个蛇进攻性很强，他选的一把，你瞧不起什么，你皮什么，你皮什么，哎，好，我让你无所谓，我有 TP 在这边，哦，又怎么样呢，又怎么样呢，大不了 TP， 有一名敌军，哎，TP 再来好了呀，坏了，早知道伤害被毒到了，这尴尬。哟，我瞬间还有斗志，激昂。从现在开始，一次不会死。开启一并超模式，等着被打成蜂窝吧，傻瓜！死一次就弱智。装老师傅，让你见识一下什么才是真正的老师傅。他死了，我在勾引他，他不知道，他不知道，他上当了，他肯定以为他，他肯定以为他，哎，怎么说嘛，什么？好，你追，我不追，这时候不要追，知道吧？这时候不要追，好，他失误了，别怕，来，女坦人呢？你死不死？告诉我，死不死？帮我挡一下，兄弟，从 buff 减速他，治疗开的不错啊，灵光炸弹，好，交给你们了，我走了。隔墙机关枪，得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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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得，有啊，你找到愣头小青年，1-4，哎，这个机关枪没有摸到他。一次不会死的，他们南疆好像掉线，来了不告诉你，你要点关注呀，你看你关注不点，我这个提前开播你就没收到通知，你自己不点关注，你说我不通知你，我怎么通知你啊，我打电话给你啊，你死不死？你告诉我，你死不死？哎呦，没吃到人头，膨胀，不妨干一个。觉得自己打得很好，不妨干一个。我南墙没掉。没点关注的记得点一下关注啊！主播没有办法通知你们每个人开播了。知道吧，哎，所以你们要记得点一下关注，不要懒，你点一下就行了，你不要懒，有的人连关注都懒得点。激情在燃烧，
继续抓他，继续抓这个卡肖佩啊，他很奋战。我正在追尾。他根本不防 gank。人呢？回家了，做个视野啊。拼爆发我肯定拼不过啊，我只能跟他认真跟他打。卡肖佩尔的爆发真的很恐怖。好，我六级了，那好说，风筝放起来，我来了，可以搞。轰炸！轰炸！溜了溜了溜了！这他妈人太多，我操，打不过，这没办法。激情在燃烧。打不过。我活三杀，你管？三杀你管？听说你没来，哟，打歪了，这都能歪吗？我又歪了，我怎么感觉自己像弱智？我懂了，想抓我，飞机包准备就绪。打得漂亮，轰炸！轰炸！我操，睿智啊！飞机的这个导弹，我觉得要修改一下。看似弹道很宽，其实很窄。啊！呼叫地面控制，要改。这设计师要注意。其实很窄，这波我上去捡个大爆，好像不需要。哪里可以飞哈？有障碍包一定要 gank。我正在追尾。飞起来，来了。来了，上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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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上！呜，你们都得死！我操！啊，真的没死啊！一只血，运气是真好。坏了。哎，我怎么往后走不起来呢？我随便往后的呀。
我知道我飞不起来，闪不起来，但我回头他就死了呀。他塔下他是必死的，我回头回不起来，是为什么？被他永霜晕住了。别闹别闹别闹啊！别闹别闹别闹，他要回了。我正在追尾，赶快吃他一波塔皮。很烦，一分钟两次航班。我的尾部有一名敌军。我轰死你！我轰死你！我轰死你！我炸死你！我轰死你！勾引他！勾引他！呜、哦！哦，轰死你！我轰死你！哦，被定住了，被定住了，被定住了。哦，我被定住了，被定住了。哦，不怕不怕，没中毒，不怕，哎，不怕，哎，哎，哎，不怕，哎，来继续，雪球滚起来。轰他！上当了，他上当了，上当了。轰他！轰他！哎，哎，哟。好，助攻有了啊！有，完了，拒绝。我怎么一炮不中啊？我中了吗？感谢窝背老马成猪压的飞机。是时候开启王者模式了。我前面十二分钟是因为优势太大，我不想这么快的就结束这场比赛，所以打的只是让大家觉得好玩而已。但是接下来我要展示我真正的技术了，因为这个局面差不多了，你懂吧？看我劣势是怎么打的。所以你知道，当对手强的时候，我就会强；对手弱的时候，我会更弱。这就是我的直播模式。你不要以为是我真的菜，其实不是。我要开始 C 了。这个大爷包打得漂亮，给个信号，大蛇不见了，他应该上去了，但不管，我有炸药包，我先不着急吃，等团战的时候再吃。快走，我先发育。非常好，这个炸药包游走一下，OK。 中路飞不了，我现在伤害不够。哦，忘了，我操，我有炸药包，浪费了。
忘记了我有炸药包。他死了。四个脚本，四个脚本，四个脚本。这个走位是有问题的，但没关系，不重要。走位，哎，对了，核灵机枪烧死他，混个头，要求不高 ，nice。没关系，脚本并没有什么用，并没有什么用，我们有控制，无视一切走位。回家，回家，回家！小龙团战，钱不够。我有未来市场，快走，快走，这波打不了。炸药包100秒，小龙又刷了，这波很烦。哟，我被什么东西夹住了？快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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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脚本怪，快跑，脚本怪。脚本怪，脚本怪，这是个脚本怪，这不可能有技能能中的。说了你们肯定不信，你看啊，我 TP 一个位置让他看不见我的位置，你看啊，这个地方，你看啊，我的大招他看不见我，我无论什么时候放他都能躲掉。我来了，哎，他虽然没有什么很好的这个，我，哎呦，我操，强太后，强太后。哎，卡着想走，都得死。炸药包有了，好。哎，舒服。你注意，你注意几个事情。第一个是，我们的导弹手里是不会中的，然后还有这个他的纸是不会中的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两个是指向性，就是啊，他不是必中的技能，中不了的。他会自动躲开，会自动躲开，所以我的导弹中不了他，中不了。所以我一开始我还在质疑是不是我的导弹太窄了，我误会设计师了，我的。你注意啊，无论我从哪个角度，我只要啊，他是避走位的，你看一下。就如果你看到，注意看细节，烧死你，烧死你们，追我，追我，烧死你，烧死你，看到没有，走位。你看，你看啊，哈哈哈哈哈哈，五杀，
嘿嘿嘿嘿嘿，你怎么看？哎，这波他没法走位啊，搞得不好意思，神头鬼脸的库奇。不好意思啊，搞得不好意思，五杀，哎，哦，有点痛。感谢乌贝老马陈猪鸭的大火箭，回家喽。磨刀来的，他这个脚本打我们库奇还是很有利的，但是打一些那种就是是吧，技能必中的，那他这个脚本就没啥用了，他要靠意思了。感谢我不管我叫 KAK 的飞机，感谢黄的飞机，谢谢。你看我打他们是不是很好抓？你看我阿蛇女啊，你看我阿蛇女，看啊，看到吗？他是必躲开，必躲开，只要我阿他必躲开，但其他英雄躲不了。这波他是要进攻我，所以他才中的，知道吧？他是对我手动放，当他手动在对我放这个永霜的时候，和他的脚本发生了冲突，所以一定是以手动为优先啊，这是脚本的特性。第一准则就是当案件发生冲突的时候，一定是以人的手动操作为先的。你看，动不了吧？你看啊，并没有成全VN的五杀。猜，当我们在对脚本去释放一些这种非指向性技能的时候，那么当这个时候呢，他脚本会自动躲。那如果玩家他在下达指令，正好与脚本他的这个指令冲突的时候，那么一定是以玩家的指令为优先的啊，你看得出来吧？如果我在放技能，他脚本要躲的时候，他没有放招，那脚本就自动躲了。但如果这时候你又下达指令冲突了，那么一定是以玩家下达指令为优先的，懂了吧？啊，这是脚本的特性，就像机器人工智能一样，人工智能一定是什么？就是第一准则，不可以伤害人类，这是第一准则。如果这个发生冲突的时候，还是以这一条准则为优先，知道吧？哎，回放。好，我给你们看一下，哎，这种一看就是脚本，我太清楚了，搞这么多年了，是不是脚本我一眼能看出来的，你信我。你注意看啊，那走，这个你可能说不是啊，你再看，那走，那他这波为什么中了，你注意看，这波为什么中了，因为他对我放 Q 了，看到没有，发生冲突了，他没法走位。如果他这个没放 Q， 脚本会让他再往这个方向再走一点就躲掉了，你注意看啊，你看啊，那我放灵光炸弹 Q 的时候躲啊，我点他是躲不了的，那这时候你看我R的时候他给我放 Q， 看到没有，他如果不放 Q， 脚本会继续往这个方向走，直接躲掉，看这个扭头，看到没有，他其实在这种情况下你觉得有必要去躲吗？这波是最明显的了，那这波是最明显的了，可能这两波你会觉得不是那么像啊，你注意看，那好，这波我问你，你看啊，你看，那你看他
他其实有个动作，他这样一抬，他要干什么？其实是脚本下达的指令，不是他玩家下达指令。你注意再看这一波，他又愣了一下，那我一啊，你看脚本直接自动下达指令，往后走，看到没有？很快的，很快，这人为是不可能做到的。而且这波是没有必要去躲技能的，我没有蓝，没有任何追击手段，他有这么多蓝在塔下，就人在玩的话，他也不会去躲，躲不躲其实无所谓。而且这种离这么近的一个短非常小的一个位移啊，是基本上做不到的。你看他人又下达平安了，看到没有？他人又发生冲突了，看到没有？他这个时候人的鼠标和脚本发生冲突了，所以他有很多这种奇怪的动作，你懂了吧？哎，其他不用看了，团战时有太多这种操作了。他是看上去是不顺畅的，是奇怪的，啊，万一神女是 faker 呢？他跟 faker 不 faker 不搭嘎，操作模式他不是人的操作模式，他跟谁没有关系？不是说 faker 他打可能是这样，完全不是。飞克打也不是这样，知道吧？哎。